欢迎收听《修真世界》第527回。左墨的心中啊，还有很多的疑问。这些记忆呢还需要整理，全部的记忆找回来只怕还得来几次，而且中间缺失的那段需要从阿鬼的身上寻找。佐摩记得老头说过，素饮魂丝草给阿鬼福利，对阿鬼也是大有好处的。那个老头肯定和自己的家族有着千丝万缕的联系，不过眼下可不是处理这些事情的时候啊，他的身世谜团出人意料的庞大，庞大到他需要慢慢的挖掘的。易安焦急无比，佐摩让他安排拍卖会的事，他立即开始着手。他对这一套熟门熟路，开展得非常的顺利。为了哄抬天使巨庄的身份，他把天使巨庄准神兵的消息暗中传播了出去，最接近神兵的武器，这个说法呢立刻就在魔界引起了轩然大波。天使巨庄是准神兵的消息在几方势力的默契之下一直没有传播开来，一安捅破了这层窗户纸，人们才恍然大悟啊，为什么那些鲜有露面的大人物会对他如此感兴趣。神兵，哦，这是一个多么遥远陌生的词啊，哪怕说很多人对神力已经不陌生，但是神兵依然从未有人提过，没有人知道神兵是什么样子，他的年代久远到人们已经很难找到了相关的记载了。而哪怕天魔兵每一件都有着详细的记载，人们虽然说没有见过他的样子，却并非对他们一无所知。天使地庄立即让原本热闹非凡的不周城沸腾了，原本无意插手的势力以及各方的高手此时再也按耐不住，他们呀比普通人更加的清楚神力时代的来临必然是无可阻挡。在这个时候呢，天使巨庄的价值无与伦比，对那些苦苦摸索神力的高手们来说，天使巨庄能够给他们带来启发和借鉴，对他们领悟神力有着极大的帮助。而对于那些已经拥有神力的势力来说，他们却希望通过天使巨庄的来找到神兵炼制之法。神力威力强大，却非法宝魔兵所能够承受的，神兵呢才是以后炼器的发展方向。易安对自己一手安排的效果很是满意，看着整个魔界都因为天使巨庄而疯狂，他心中充满了成就感。雾溪堂最风光的时候就从认识大人开始，然而随着天使巨庄的热度越来越高，而大人呢始终不见踪迹，易安心中的焦急可越来越重了。便是妖族长老们此时也不得不收敛起锋芒，因为从各方赶来的高手之多已经达到了一个极其可怕的水平。妖族长老虽然说修炼神力，但是率阶魔族依然能够对他们产生威胁，假如率阶魔族手上有间地魔兵的话，这种威胁将足以致命。整个魔界近乎一半的高手全赶向了这里，明月夜再怎么自负也绝对不会以为他们能够抗衡这股庞大的力量，相反的，他们需要时刻提防，一旦说有人暗中推动，这些魔族高手群起而攻之，他们的处境就会极度的危险。在嚣张的长老看到周围越来越多的帅阶，他们也不由自主的收敛了起来。然而这么多的高手云集本身可就充满了危险，一个冲突一次斗殴
都极有可能引起大规模的混战，局面呢就会变得一发而不可收拾。那个结果无论哪一方，那都是没有办法承受的。但是大人迟迟不露面，伊安能够清晰地感受到外面那些远途而来的高手们耐心地迅速地被消磨。局面在不断恶化，大人再不出来，每次想到可能出现的场面，他的头皮啊就一阵发麻。当易安看到佐墨的时候，顿时激动的语无伦次。大人，拍卖会都安排好了吗？佐墨想起自己临走的时候安排下来的事情，易安连忙点头，详细的把最近的情况禀报，还说出了自己的担忧。佐墨笑着赞了一句，做得不错，这样想来一定能够卖个高价。易安一阵苦笑，大人这个时候还笑得出来呀。如果这样的话，那再等一会儿。还要等？易安的脸色更加苦涩。佐墨笑了笑，也不废话，他直接从戒指里边取出了一些材料，当着易安的面呢便开始修炼起来。易安识趣地闭上了嘴巴，火焰在佐墨的手掌中跳动，宛如有生命一般，不断投入火焰中的材料不断地融化成颜色各异的铁水，蜿蜒流转。佐墨的目光沉静，那些在他心头流过的模糊碎影不断清晰。除了阿鬼，他记得最清楚的便是那些形形色色风格另类的禁制，学自父亲的遗物。时间仿佛回到了原点，一座巴掌大的方形城池在他的手中成型了。伊恩张大了嘴巴，吃惊的盯着佐墨手中成型的城池。小小的城池精美无比，连绵平宇相连，探出的飞檐挂着小小的铜铃，连城墙每一块墙砖都能够看得清清楚楚。唉，只能做到这个地步了。佐墨轻叹了一声，语气当中带着一丝遗憾。这是他循着记忆里小时候居住的地方仿制而成的。从父亲给他的玉简里边，他才知道那座城池是他父亲所建。小的时候不了解，此时回忆起来，他才惊觉父亲玉简里的那些禁制符文，许多内容啊，就连现在的他都觉得深奥难解。父亲的玉简里把城池的所有的禁制标注得很清楚，那是他童年的乐趣之一。循着父亲的标注，找到了一个个隐藏家里不为人知的密室，然后破开禁制。密室里有许多父亲留下来的东西，那是他小时候的玩具。可是哪怕那些禁制相关的回忆他都找回来，但是他依然没有办法完整的炼制出来一座一模一样的城池。不过这个已经够用了。佐墨收敛自己的心神，轻轻地把城池抛向了天空。安静漂浮在焚鬼港上空的明亮的符文骤然之间一阵涌动，猛然之间如同飞蛾扑火一般涌向了天空中小小的青色城池。数以百万计的斑斓光点齐齐涌向巴掌大的城池，那一幕简直是壮观至极。天空光痕如雨，辉煌灿烂，原本守在焚鬼港外的各方高手顿时被惊动了，无数人飞上了天空。巴掌大的青色城池就像是一个无底洞一般，疯狂地吸取着天空的光点。只不过数十息，方圆五十里内的斑斓光点一扫而空，只剩下了一个小小的城池漂浮在天空。它周围缭绕着朦胧有如星云一般的斑斓雾气，美丽而神秘。人群一阵骚动，忽然之间城池以惊人的速度变大，这个变化引起了所有人的注意，每个人都睁大了眼睛，唯恐错过任何一个细节。
当城池变得超过一里范围还在不断扩大，这骚动的人群啊开始变得安静下来。五里、十里，一座纵横50里的青色城池出现在了人们眼前，整个人群鸦雀无声。他们不是没有见过法宝，也不是没有见过禁制，横竖50里的城池只是一座很小的城池，但是当他以如此匪夷所思的方式出现在众人面前的时候，却不由得让人大为震撼。青色的城池笼罩着朦胧斑斓的云雾，星星点点，煞是好看呐。它缓缓下降，轰然降落在粉鬼港的地面。惊人的阴气从地底源源不断的被城池汲取，城池内河和湖泊开始出现了水迹，阴气凝成的水流犹如地底流淌而出的溪水，缓缓地注满了城内的内河和湖泊。城内正中央的宫殿，琢磨推开了门，看着眼前熟悉而陌生的场景，无数的画面在脑海闪现，难言的情绪呢涌上了心头。他下意识的伸手去摸向了阿鬼的头发，手掌却传来了坚硬的触感，让他一愣，转过脸朝阿鬼看去。地底祭坛上的鬼甲不知道什么时候到了阿鬼的身上，骨甲仿佛专门为阿鬼打造一般，贴合无比，把阿鬼完美的身材那是勾勒得淋漓尽致，犹如灰水晶般剔透的骨甲把阿鬼笼罩得严严实实的，平增了几分神秘气息。左墨一笑，摸了摸阿鬼的头甲，黑金伏兵贼头贼脑，他本来就偷偷溜出来，唯恐啊左墨秋后算账。曾灵儿、青花雪、易安则是目瞪口呆，被眼前的这一幕惊呆了。左墨眼中的深沉敛去，重新恢复了往日的得意洋洋，声音远远传来：欢迎各位光临王禁之城。每个进入王禁之城的人呢，都充满了震惊和好奇，尤其是这座城池竟然是这样一种不可思议的方式出现在他们的面前。不少人心里边对左墨实力的评估再度提升了几个台阶。笑魔哥的实力强横，这已经不是什么新闻了，但是对于这些眼高于顶充满自信的高手们来说，他们更多的是对自己实力的自信，打败帅阶在普通人眼中或许那是了不得的事情，但是这些人眼中的那又算什么呢？他们站在魔界的最巅峰，帅阶只是踏进他们这个阶级啊门槛的最低的标准而已，有些人甚至开始触摸到神力的门槛了。反倒是左墨的禁制让他们更加忌惮，魔神殿的落败也证明了禁制的厉害，否则以笑魔哥的实力绝无可能以一敌二，还能击伤大魔神。眼前的王禁之城比之前的那些光点更加厉害，许多地方呢都让人看不透深浅，不过绝大多数来此是想一睹天使巨装，还是十分克制的。老头站在城池前，仰脸看着高耸的青色城墙，神色复杂无比。易安第一个从震惊当中回过神来，早就在外面等候的雾溪堂管事连忙带着准备好的器物、果脯等布置起拍卖会。拍卖会在王禁之城最中央的宫殿举行，雾溪堂的管事手脚麻利，很快的就把会场布置的像模像样了。涌入拍卖会的各方高手无不目露警惕，神色戒备，哪怕说再自信的人，在周围有如此之多同阶高手之下，都不敢有丝毫懈怠。妖族长老会一行更是安静地待在角落。看出什么了吗？宁月夜轻声地问道。他身边的一位灰衣长老目光流露了惊异之色。有魔纹，也有符文，还有一些看不懂，像是
像是远古的图腾纹啊。远古图腾纹，林月夜身旁的风信子闻言一愣，也就是神纹。灰衣长老解释道，听说天环已经创出了完整的神纹，不过他们走的是另一条路，不是还原图腾纹，这里的远古图腾纹并不完整，有缺陷。威力怎么样啊？明月夜接着问。灰衣长老听了一阵苦笑，很厉害呀，可能比我们想象的还要厉害。看到湖泊里的水了吗？那是阴气所化，如果我没有猜错的话，这下面定然有一条品阶极高的阴脉，他真是找了个好地方啊。看来只有出点血了呀。明月夜轻笑一声，言语之间并不沮丧。对于明月夜的自信，各位其他长老的无不是一脸理所当然。这世上比妖族长老会还富有的势力，那可真没几个。对于天使祭庄在长老会上已经通过的决议，给明月夜的指示是不惜一切代价。当左墨出现的时候，全场嗡嗡的议论声立即消失，所有人的目光全都汇集在他的身上。欢迎各位大驾光临，若有怠慢之处，还请多多见谅。左墨微微一笑，向众人致意，对众人脸上的戒备之色宛若无见呐、在他的眼中，个个都是大金主。别废话了，小爷的时间很紧张的。人群中有人嚷了一句，左墨点了点头，好吧，那我可就直奔主题了啊。说罢手轻轻一转，忽然一蓬如云如雾的斑斓细芒拖着一件蓝色铠甲缓缓的降落在左墨身旁。天使巨装，会场顿时响起了一片惊叹之声，一些人情不自禁地站了起来，神色激动。角落里的灰衣长老激动无比，惊叹连连，太漂亮了，真是太漂亮了，简直是天才的想法啊，真美啊。是准神兵吗？林月夜打断了他问道，他也被这件华美无比的巨装深深地吸引了。绝对是，灰长老回答的可以说是斩钉截铁，目光不舍地挪开分毫。我闻到了神力的气息。明月夜没有说话，但是落在天使巨装上的目光却多了异常的热度。左墨能够感受到众人眼中的炽热、贪婪、渴望，这让小墨哥有些兴奋，因为这意味着这件天使巨装那是不缺乏买家的。好，这样才能哄抬物价嘛。不过左墨呀，决定的还要再往里边加把火。诸位，相信大家呢对天使巨装已经有所了解，我呢在这里就不多废话了，现在给大家演示一下。左墨脸上挂着浅浅的微笑，犹如彬彬有礼的绅士，他极具风度。他的手呢轻轻地放在了天使巨装上，话音刚落，一道蓝光沿着他的手以惊人的速度蜿蜒而上，迅速地笼罩了全身。当光芒散尽，全身覆甲的左墨出现在了众人的面前。冰蓝色的战甲，暗红的面罩，冰冷的杀气陡然之间充斥了全场，人群中顿时响起了一阵惊呼，许多人不由自主地戒备了起来。宛如蓝色冰片的鳞甲，布满了精细繁复的花纹，层层叠叠，充满美感。背上一对雪白羽翅，更加增添了几分圣洁的气息。欲知后事如何，欢迎各位继续关注收听《修真世界》第528回。